这小河鱼怎么卖呀？哪个？小的25块。3块钱的？有25块。行，我来5块钱。这啥鱼啊？这个，这个小炸鱼就是炸油这个小河鱼。地龙是整的呗？那是吃吧，老好的。炸的1等的。我要这东西看它像行。那块儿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圈儿哥。今天您可真逮着了，圈儿哥今天早上去找事儿，看这小河鱼儿非常的新鲜啊。圈儿哥是买了5块钱的，也非常的便宜，都是新鲜小河鱼儿。这时候东北的河流刚开河，哎，小鱼儿都是非常新鲜。咱把鱼洗干净之后，然后把鱼控水，把鱼水分控净，先放入盆里边。因为咱们鱼比较小，不用去鳞，不用去鳃，不用去内脏。盆里边放入大葱、生姜、八角2瓣、料酒、去腥增香、花椒面5克，增加复合味，精盐8克，调底味，胡椒粉3克，去腥增香。好，然后翻拌均匀，给鱼码一个底味。好，把鱼翻拌均匀，调味料翻拌融化之后，先放在一边静止腌制10分钟，让鱼入味。鱼腌制入味，咱们先取出一部分，然后咱们拍上玉米淀粉，一定把鱼抖了散了啊，一定要拍干粉。鱼拍粉拍成这种状态就可以，就是说鱼上边都紧紧的包裹上一层干粉，然后油温烧到6成热的时候，咱把这鱼放入锅里边，把鱼炸酥炸脆。鱼刚下锅，我们不要动它，给鱼一点时间，待炸至40秒左右，鱼上面的一层淀粉炸至凝结的状态，咱们把鱼抖散，把鱼全部炸制成金黄色，而且呈飘起的状态，咱们倒入控油。锅烧热，少放一点点底油，放一点蒜蓉辣椒酱、海鲜酱油5克，提味提鲜。干辣椒1小把，麻椒粒1小把，再放入蒜片和杭椒丁，把辣味和麻味充分的炒出来。这时的麻味和辣味出来了，咱们把炸好的小河鱼放锅里边一半，撒入精盐调底味，一点点的味精提味提鲜。哎，然后咱们简单翻炒2下，好，让这鱼挂薄薄一层的酱汁就可以。咱们装盘，剩下的一半的小河鱼，咱们撒点椒盐就可以，翻拌均匀，装盘。好，小河鱼做好了。今天圈哥是用那2种方法，一种是麻辣炒的，一种是椒盐。椒盐这种比较省事啊，就是炸酥炸脆之后撒一点椒盐就可以食用。鱼骨、鱼头是完全可以食用的，因为咱们把这鱼已经炸酥了。大家我听听圈哥的嚼嚼声就完事了。非常酥脆，而且一点腥味都没有。说再尝尝咱们炒的麻辣口味的啊。圈哥个人的感觉啊，还是炒完的麻辣口味的鱼味道更加的丰富。那么好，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今天这2种做法能对您有所帮助，希望家人给圈哥留下一个免费的赞。在这里先感谢家人们支持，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